所以我们刚刚走完这个新竹海港。新竹海港，大家说什么？好了，现在给你们看吧。蛮有趣的，我们现在就是走到新竹的海港，然后发现有一个钟是可以拉到咚咚咚咚，我也敲一敲好了。好会。七月的台湾呢，很热很热，但是在这里这个时候差不多6点半左右，天还没全黑，还有夕阳在这里。这个沙滩旁边呢，就是一个新竹的卖鱼市场，但是鱼市场后面呢，就有这个鸟不生蛋的地方。那个微风慢慢吹在你身上，其实蛮爽的。看一看夕阳，旅行蛮不错的，不是走景点，蛮不错，这个也算是景点吧。有什么 Santorini 风格的小屋啊，或者奇怪的鱼。然后现在呢，就走到城隍庙新竹县比较新鲜的地方，超级多人，超级热闹的。然后我没有想过，他们说城隍庙，庙会有吃的吗？没有想过，我们是吃虾。没有啦，没有啦。Touch wood， 哪一个哪一些？没有，我们是城隍庙旁边这里在排队，有抽饭专门店。这家很好吃，但是排队了很多人。我们现在就看一看那个肉粥吧，好不好吃吧？哦，不错，老早还有哦，不错。你看那后边这里好像很像赶老了没有？我就赶老了，但是我就不知道为什么那么多人排队，就是很多人吃。我相信它味道肯定是有自己的特有之处，所以现在就有机会吃到米粉了。超恐怖！吃完米粉以后，这么快就化成另外一片。也是我第一次坐机车，好爽的。喂 ，Good morning, Lucy。新的一天，新的开始，最近怎样？所以现在我就来到新竹，新竹县新竹市的新竹县，新竹县的新竹市。然后一开始就是超级兴奋，我这个人生呢？在英国，在香港都没有机会坐到那些机车，大惊小怪，叫，超兴奋的。我就跟人家说我在新竹，他们就说肯定要吃鸭香饭，我就直接去吧。庙口鸭香饭好像很不错，所以现在就是进来这里。庙口鸭香什么鸭香饭？庙口饭你知道？鸭香饭是鸭香还是香饭？香在中间呢，就是两个意思。也是鸭香，也是香饭，所以就是香就是香。然后其他另外一个特别的是，这里有一个炒鸭血，我听到的时候，炒鸭血，哇，很恐怖，血。但是我吃到这个炒鸭血，我觉得真的好像一个 jelly 一样，吃了就好，但是蛮好吃的，老实说是蛮好吃的。但我下一个不会点，因为还是有点怕。
欸 Moose， 你只要影片不好拍，不好剪，算什么啊？ Yes sir， 我不会再跳舞的了，继续拍吧。因为不是假日，这个 gym 真的没有很多人。我在想，不热闹，不热闹，所以就，唉，不行，有一点闷，那怎么办？你 Moose 起来了，可以给我看影片吗？我想看影片呢、欸。好像两个变态，真的。在看着女面啊，女生宿舍没有女生出来，没救。你看到现在只是看到一群男生打球，我很失望。可能放假吧，还没有我的春天。现在是夏天，在等三季。哎，女生宿舍，对，看到女生宿舍，但是是一个男的工人出来，哎，然后阿姨也出来。但是在大学里面有这些打球啊运动的设备也是蛮不错的，因为我英国的没有，所以我打球就没有那么厉害。唉，算了。我在走这个清华大学分校的时候，发现一样事，跟英国是不一样。在这里的大楼看起来就是不像一些教育大楼，看起来就是好像是人家住的宿舍而已。它这里的教室是比较小，然后英国的教室是比较大，就是几百个人。听，想听就听，不听就不听。我是不听又听的那种人，就听前半个小时，后半个小时听不明白就不听，回家自己念。所以现在就去咖啡店或者不知道哪里，回家见。新竹真的是好地方，因为我问我朋友晚餐应该吃什么呢，他给我两个选择，第一个是吃咖喱，我常常念成咖喱，在家里吃咖喱，没有啦，是咖喱 curry。然后他跟我说，第一个选择 curry， 第二个选择是 dumpling 水饺，两个都是我超爱吃的。Just behind hash brown。在吃饭之前，我还是说一说，第一次，我人生第一次坐坐机子。在吃饭之前，我还是说一说我人生第一次坐机车的感受。它那种快感呢，真的是用文字形容不到。平常是铁包肉在开平常的车，就算再快，铁也是挡住的，所以没有什么特别的感觉。但是你坐机车了，就是感觉到很快，其实没有很快，但是那种风啊风，那个风的快感，很棒。好，所以吃完咖喱啦。所以吃完咖喱以后，我们最后一站就是来到这里。这里算是什么叫家具屋，已经拆到什么都没有的家具屋。然后就是原本以为是一个很简单的问题，把下面的线接到上面之类。然后原来是大问题，因为那些工人不会好好的剪电地的线，没有用好好的绿色，用成白色。弄成我们完全不知道那条线分哪条线，所以找了一站过来一看，这条，然后就接，一接到，然后就变成又有电了，所以学到很宝贵的一课。最后接到电，灯可以亮了，明天可以施工了，我们可以回家了。不错，是很好的经验。今天做了就是在新竹，很平常过一天 ，act like a local。这影片就到这里，所以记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下一个影片见。